Hey yo, 大家好，我是身高身高，然后多才多艺的 CK。有很多才艺，这样你是不是应该展示一下你的才艺？我觉得用字立名样比较好。那我们再看中文。Hi， 我是 Wong， 今年23岁。我就没有这么多 talent 啊，其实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有女朋友吗？哎，这种东西，你有见识到啊？没有，就拿着这个讲，他是公司的女朋友。我就有用会。大家好，名字叫王良 ，AKA 小鲜肉，这里最是当中全部最年轻也是最多肉的。有看见你的肉？当然，我觉得这个就是你了，小鲜肉。又小又肉。你们好，我叫 Max。今天呢，其实是导演要帮我庆祝阿公阿妈的纪念日了。他们结婚5周年，可是来这边之后，跟我讲，我阿公阿妈要回家，因为好像是这个节目比较丧，所以我就很义不责的要请阿公阿妈回去。哎，小孩应该很孝顺的。哎，用嘴用嘴回答就好了，笑死我。OK， so 我是马伦，今年22岁啊，我爱好是玩 game， 呀，打 game。宅男啊，宅男 for life。OK。角色介绍。救世主，救世主比普通人有特别能力，若他比其他玩家更先一步发现尸体，便能让尸体起死回生。捣蛋鬼，捣蛋鬼的存在是混淆战况，让大家怀疑他是背叛者，并把他投票出去以获得胜利。普通人，普通人必须完成任务并集齐10块拼图，以获取背叛者的终极线索和胜利。鬼，被背叛者杀的玩家将被视为鬼，鬼可以继续完成任务以获取拼图，但无法与其他玩家交流，双脚也会被捆绑。背叛者，背叛者每完成一个任务，将获得一次杀人机会，他需杀死所有玩家以获得胜利。用什么心情照做就好了。耶，可以吧？就试试看。应该是可以啦。对对对，这样。赢。Let's go。先去哪里？先我看我找最容易的东西来做你。开始做任务，开始做任务。我这没发誓，先让我猜。平衡骰子，玩家需口咬冰淇淋棒，并在冰淇淋棒上平衡3颗骰子10秒。弹跳乒乓，玩家让乒乓球在球拍上弹跳10次以获得线索。颜色分类，玩家需利用筷子对5颜6色的糖果进行颜色分类。爆气球，玩家拥有3次弄破气球，并获得一个藏在气球里线索的机会。有什么？什么都没有。靠脸吃饼，玩家需把饼干放在额头上，并透过脸部动作把饼干送至嘴巴。简单。你不要玩那个电流的饼干。啊！这个刺激呢，很多力呢。这样就可以了。哎呀！今天跳。吹泡泡。玩家在吹起泡泡后，把泡泡吹至并通过指定目标栏。过来，好像是酷来的。好，好，好像就不一样了，是不是？你现在有新角色了。
你不要玩的那个游戏了。我会救人的，我黑心啊。你怎么到现在都还没有死？我想看到你死。背叛者在干嘛呢？还没玩完呢，我才要完成这个任务。才刚进来，还玩？你等一下。背叛者到底是谁？我就知道了，快点！是这样，不如你死。谢宝林。我发现到谢宝林，他死了几久过后你才发现的？可以讲他在我旁边顺势的。连这样子我们就最怀疑的是你了，你杀了他，然后你就让人家怀疑，哎，不是你，因为你去开 emergency meeting 是有这样的道理啊。我第一个怀疑的是他，因为我在场，我看不到其他人。对呀、啊，是不是？来，我想听你解释。当时的情况是这样的，我的 task 做得很快，就想说。你之前做哪一个 task？ 不论。这个。不论。从那边去，然后去到那边。哎，不对，我是做了不论之后去玩乒乓啊，对。你到底哪一个先？你讲好，真的，我是讲乒乓会讲什么？我是讲 dice balloon 乒乓，对 ，OK， 他是肯定安全的。他是在那边玩着另外一个 game， 然后过后呢，我就要过去搞叫他嘛，然后你就喊 emergency meeting， 所以最靠近的是你罢了，因为他是在里面。我的 perspective， 他在里面那边，然后他是从 dead body 那边走过来。那你是在 dead body 那边有几秒过才 report？情况是这样，我是突然间听到他们宣布他死了，就是在我旁边顺时，我就听到，我就问了一下他死了，哦 ，report。不跟他这样杀吧，把自己杀掉了吗？就是。我觉得他就是老哥，他想离我们更远一点，所以他够可以再救人，他不想被杀。不，他 either jester 或者 imposter， 然后你也是应该是 jester 或者 imposter。5 4 3 2 1哦对了，明明我是最可疑的那一个，为什么红色会服务我？我全部人都不懂那个红色是想杀人。现在我眼泪是这样子的，关键还有妈的，一定是其中两个系统已经出现一个你不是或者角色。来这边，我们做人，因为我想看一下这个。不要去挖他们。轻点安全，对，我轻点安全，少一点。哇！不能乱乱杀。不要给他们看到我有人。哎，人呢？那人在哪里？我在边啊。干嘛呢？哇！对嘛，我已经订完了，忘完了。我觉得我可能跟你同个房间。我觉得我十秒够一定死。啊！等一下，红衣去了哪里？大概才到十分。你觉得是谁？红衣吧，可能。蓝衣看起来很可怜，我想怀疑他。我先怀疑红衣吧，你们觉得？红衣 ，SUS。我们可以把全部东西连在一起吗？我们自己决定 ，OK， 我们就连了先。室友。哦。来，谁啊？你这边有，这边啊。他那边有，那边啊。
但是我没有五个人哦，还有一个字。所以是说拼不出来的人是隐不色。纯粹是我坐那个坐太久了，然后就是刚刚上一轮，因为就怀疑他嘛，因为他死了，对，所以我就 call meeting 大家来讨论一下，因为你们buzzer我看都拿得差不多，然后我才刚刚做完第三个 mission。然后我发现到你说是他死的时候都没有人死过 ，imposter 不敢杀人呐、啊，因为你就是 imposter 吗？是不是？你可以这样怀疑我啊，我是第一个完成全部东西的，然后我就这边绕来绕去，绕来绕去。然后我就看有没有人在杀人。刚刚我找到他去报的时候，一个是他是杀手，不然就是因为一个就是你们两个。我们是不懂那个 imposter 是怎样杀人，所以如果我讲哦 ，OK， 我杀了你的话，十秒过后你才死的话哦，这样子我就会怀疑你们两个，因为他在那边站着。所以因为刚刚如果你是讲哦，我杀了过后十秒过后才死，你就不可以从这边走去那边嘛，是不是？他的话就是从那边走去那边嘛。然后我还是很怀疑你。你就是很怀疑我，怎么你怀疑我？因为我一整场都没有看过你，到最后才看到你是跟其他人一起的。我帮他澄清，刚刚我在做他的时候，他来帮我，然后我安全可以过了。对，我去帮他哎。我澄清。不可能，我要帮他的吗？是不是？对啊，你不知道有没有人成。如果我帮他的话，然后那个时候那个房间只有两个人，只有我跟他。这样一开始我们第一轮就怀疑你们两个，不是你的话，就是他。嘿，是哦，听听。我一开始是没有怀疑你的，可是哦，因为你一直把身份推给别人。对。然后。如果你是怪人家。因为我就是无辜。然后第一回合你让你怀疑谁了？第一回合你是怀疑他的，第二回合你讲他啊，因为他帮他澄清嘛，这样不是他就是他。别闹。四、三、二、一，不可以接受。哎 ，OK， 哎，哎，刚刚不是啊，对，所以只剩下我跟你，我不是啊，我是你是，我觉得听他们讲，对，如果你问过我，刚刚是跟你在同个房间的时候。不相信我啊！我跟你都是一起的一样的。如果我们有五个人，所以四个是肯定拼到那一个答案的，哦，是不是？所以只有一定是他哦。所以我们才你要跟我在一起，对，然后我们去做个准备的。要什么要？哦，而且你有啥东西？可以，没事。Yes。杨宇，真的可以。所以我可以。不是啊。耶！真是没有想到他是 imposter 啊 ，imposter， 因为我们全部都报 imposter 是讲杀人，其实他是讲杀人。他是动人家肩膀，然后讲一句话，真可疑。然后十五秒之后，那个人就死了。十五秒啊，所以我是没有猜错啊。一开始的时候，讲如果方向对啦，方向是对啦，方向是对啦 ，OK。有点夹讲，不要讲，给他讲一点。他要高一点 ，screen 太猛啊。不怕神一般的队友，对手只怕主一般的队友。没有，其实哦，我只是想看一下那个 imposter 的那个卡是长什么样，可以给我看。我拿六片了啊，我跟我拼得完啊，你可以看啊。拼一下而已。拼一下。行啊。我没有拼过，你没有拼过，当然没有拼过，那一步子杀人。哎呦，原来是这样。不是，我原本应该在你那边。所以他怎样还是一个，可是这个最重点，这个是重点。所以恭喜我们的 imposter 赢了今天这场比赛。哎呀，拿气呀！然后我们的 imposter 就获得了一个小奖品。我帮你拿。哦，你这个是 imposter 的。Yeah.